旁边这个是什么？太平洋，我来了。美国在哪里？嗯哼。哦，很前面。我们的台中成功鱼缸。好，你去找鱼市场，走。在哪里？但是离我们很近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么多鱼，因为我们的时间都不一样。这是鲨鱼吗？这是鲨鱼吗？宝贝。啊哈！超级大的鱼比爸爸还高。在哪里？你走过去啊。哦，大旗鱼、黑旗鱼。奇遇海味，好吃。虾虾，还有呢？飞鱼的虾。我们要去下一站了，跟成功讲说拜拜，拜拜，说拜拜，下一站喽，咔。 1、2、3。我们在湖溪里啊，我快要被风吹着了。抓好啊！嗨，阿伯，阿伯妞，你是阿伯妞吗？太平洋，我来了。你来哪里了？我来地图上了。综合桥来看台湾鱼，看。现在在加入啦。那比较好走。哇！我来了。你在给猫熊干嘛？抱抱。